好，欢迎收不对，大家好，今天是给看一下，最近进不会聊里面说到的如何给猫比做小饼干 Kitty Trees。你看这张天使的小脸啊，多费劲，我都乐意给它做。但是提醒大家做之前记得做好屋内的通风。原料就是这样，一些鸡胗、鸡肝、三文鱼和2个蛋。这个配比呢完全是随意的，就是我们先把所有的原料都切碎，尤其是鸡内脏，在处理的时候记得要把上面的一些筋膜和脂肪，还有心脏里面的血块都去除掉。脂肪猫吃了是不好的。筋膜去掉是因为现在马上要用这个搅拌机来打碎，它如果不去掉的话，它会缠在搅拌机那个马达轴上。总之就是把它搅一搅，搅得碎碎的，搅成糊糊。把打碎的鸡内脏和三文鱼还有2个蛋全部掺在一起，搅好。然后拿出一个杯子，杯子上我套了一个蛋糕裱花带。如果你没有的话呢，也可以用一般的保鲜袋剪个口来代替。这样拿起来，在手指上缠一下，固定住。然后拿了一个烤盘上铺了一个 parchment paper， 我也不知道中文叫啥，然后就一点一点往上挤。这个大小嘛，就是像这样一个指甲盖大小，因为这个里面其实就是肉浆，所以它不会像你一般挤一些烘焙的面粉那些东西的时候非常的成型，但没关系，放到烤箱里面180度25分钟，或者看你家自己烤箱脾气。烤完了之后就这样干干的，外表干，里面是有一点松软和潮湿的这个小颗粒。拿给猫子吃，它是非常非常开心的。另外就是要提醒一点的是，给猫吃的这个东西里面千万不要加盐。其实为了拍视频，我不小心一次给它倒多了，你就拿几颗给它吃就好。好吃，好香，好爱吃，耶！银比最厉害了。怎么还没完？好的，再见。